我们始终不办高升，我们力求直播传真。支持我们，就请在视频右下方点击订阅我们的频道。海外华人直播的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2019年8月4日，海外华人直播播报一则新闻：战狼出征德国大学撕毁声援香港海报。图，新闻取自各大新闻媒体，新闻内容并不代表海外华人直播的立场。香港反送中抗议热潮蔓延，海外多所大学的香港留学生发起声援行动，但遭中国留学生反对甚至暴力攻击，连农墙及阻止声援香港的行动。近日在德国的几所大学，在发生中国留学生撕毁声援香港海报并张贴支持香港警察及批评香港示威者的海报，德国最大的留学生团体公号刘德圈周四一日发布称，中国留学生在海德堡、汉诺威等大学发现图书馆、餐厅外墙甚至校园公共卫生间内发现大量的声援香港海报和连农墙标语后，随即将这些海报全部撕除。一位同学上传了海德堡大学一名中国女留学生将声援香港海报撕毁并扔入马桶的图片，这些中国留学生使用与中共官方相同的口径，将香港反送中及海外声援行动称之为港独、分裂国家、暴力作乱行为。汉诺威大学的中国留学生更自治得因双语海报张贴在校园内，其主题标语为我们支持香港警察，还指称香港新生代政治领袖黄之锋关于香港市民和平抗议的说法是谎言。刘德圈公号文章还用2017年7月汉堡 G20 会议时的暴力游行类似香港抗议，上传当时抗议者燃烧汽车等照片，批评香港抗议中的很多人实施同样的暴力，打砸、放火、打伤警察等。本台透过刘德圈公开邮箱与对方联系未获回应。一位香港留学生在网上接受本台的采访，他首先指出目前香港抗议中并不是绝对和平的抗议，中间曾出现元朗砸车事件等，这辆私家车中装有藤条、木棍、日本武士刀甚至一顶旧军帽。他表示这些所谓的暴力是指向滥权的警方和黑社会的，因此中国留学生将之与 G20 的烧车、打砸商店相提并论是谎言。香港留学生说，像 G20 汉堡那种烧车啊、砸过道商店等在香港没有出现过，我们很清楚知道，那些车、商店以及路上的产物也是香港的一部分，我们要破坏香港政府的制度。这位留学生也表示，在留学过程经常会遇到中国留学生向不说普通话的港人宣示主权，因此在香港抗议期间发生撕毁海报事件也不足为奇。以中国使馆或当局在背后有鼓励动作，香港留学生故意攻击我们香港人的海报、连农墙的情况一点也不意外。共产党可能在这种行动上做些辅助，比较像是鼓励的角色，可能是有些官员在安排这些行动，
可即使不是共产党的煽动，他们自己也很愿意参加这样的行动。旅德作家周晴则认为，近期中国留学生针对香港抗议的活动，毫无疑问有中共使馆的参与，但对此西方社会反应迟钝，让这些中国留学生利用西方的自由为所欲为。周晴说，现在基本上很多中国留学生成了西方的敌人，而且仇恨西方，所以这个事情西方有很多问题在。言论自由首先是对等。另一位评论人士于先生则表示，西方开放社会中对这些中国留学生的作为及隐身其后的中国使馆很难取证并以适用的法律去惩处。于先生说，他中共的操作很聪明，比如说他单纯联系，他找学生会主席，他说，现在港独闹得毕竟厉害，你们要针锋相对，学生会长就会在团体里面指挥这种行动。西方开放自由的国家很难对这类行为取证，比如反间谍法把这种行为纳入监督的范围，不然现在西方国家确实很麻烦，对这种行为不好处理。近期海外大学里，中国留学生频频发起对声援香港抗议行动的留学生的攻击。7月24日，澳大利亚昆士兰200名中国留学生用暴力阻止香港留学生的和平抗议活动。7月25日，中国驻布里斯本总领事馆力称中国留学生所为是爱国行为。香港声援活动的组织者和参与者还收到死亡威胁。7月29日，新西兰奥克兰大学在发生中国留学生袭击冲撞守护校园连农墙的香港籍女生事件。2019年8月1日，一位未露真容、未公开姓名的中国留学生展示撕毁声援香港海报后的战果。2019年8月1日，德国汉诺威大学一些中国留学生制作的抹黑香港抗议人士和抗议行动的图片。海外华人直播的固定播出时间早上七点，晚上七点半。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若您喜欢我们本期视频的节目，拜托你订阅、点赞、转发或者打赏。您的支持行动和订阅是我们制作出下一期节目的动力。文章来源 RFA 于2019年8月3日。本节目由美国加州奥克兰市英记世家赞助播出。订餐电话 510-465-18888